如果说你是海上的烟火，我是浪花的泡沫，某一刻你的光照亮了我。如果说你是遥远的星河，耀眼的让人想哭，我是追逐着你的眼眸，总在孤单时候眺望夜空。我可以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罗云熙，今天非常开心入驻小红书了。那马上就要过国庆了，不知道大家都怎么样过呢？作为成都人，我今天准备和大家一起分享一波非常好吃的美食，特意准备了一份地图，好来配合这个地图和大家慢慢讲解一番。那首先呢，我要给大家推荐一家非常好吃的面，叫做左撇子私房面。他们家是在川师大附中附近，而且他们主要卖的是素椒炸酱面。最重要的一个特点就是料足，有肉臊子、豇豆、花生米等等等等，而且一定要配上他们家的泡菜，绝对是爽口。那第二家呢，我要给大家推荐的是我自己最喜欢吃的中水饺。他们家是在人民公园里的鹤鸣茶楼的中水饺总店，加上他们家的那个红油，完全就是我最最喜欢吃的辣味，巴适的。第三个要给大家推荐的就是位于春熙路附近的蜀大侠火锅，必点菜是贵妃牛肉、涮毛肚以及花千骨。我现在要给大家推荐的就是玉林串串香，推荐大家去玉林路的总店，我的必点菜是香菜牛肉、麻辣牛肉、菌干糍粑以及冰粉，对，那个味道简直是滋美。要提前祝大家国庆节快乐。这群人就是这么狠心，知道我戴着牙套吃不了，然后一个吃的比一个香，太狠了，真好吃，太香了，我恨你们。把盒子给我，我要抓垃圾。这是特别好吃的蟹哦。记录美好生活。左手捻着花，右手捂着肩，没见落下了一万年的雪。摩托哈那一起啊乌塞卡拉路口头，塞路尼亚那达卡乌西耶德库拉达伊耶兹米卡。Thank you.